手要很小心，可以握手吗？跟现场记者握一轮，缓解气氛。因为国民党新竹立委郑政乾也被指控对一名男记者握手、抠手心性骚扰，当事人申诉国民党后，党中央却擅自牵结。抠我手心，边讲说接下来的立委选举要我们多多帮忙。6月4号的时候跟他们申诉，继续跟国民党就是磋商说那一份文件里面有哪些部分要修改，他们就发新闻稿还说已经牵结了。国民党给当事人的文件就是这份，写下双方对于彼此事件认知，虽然未必全然认同，不过也都认为本案可以告一段落。这句话让当事人痛批吃案。国民党24号晚间澄清，调查过程跟两造保持联系，绝无吃案，也支持当事人向警察跟司法机关申诉。这个过程我没有签名，没结案，可是却牵结一种俗称的吃案吧，就是支持我去找司法或者是警察单位，凸显说国民党其实没有处理好嘛，完全子虚乌有，那也没有性骚扰的事情。太理解那个党中央的处理的一个状态是如何，不过就说我们该回应的部分也都回应了。郑政乾驳斥性骚扰，更直言握手很正常，握了几十年了，然后也都从来没有发生过这样的事情，蛮不能够理解。陈雪生到傅昆萁再到第三位，对国民党来说，性平争议只是政治操作的政治口水，自家人发生事情的时候就是蒙上眼睛假装看不到。当初绿营爆出性骚扰案，蓝营火力全开指责，如今换到自家人，绿委质疑态度差很大。国民党是否严以律绿营，宽以待蓝营，外界看在眼里。三立黄燕杰、郑海中 SNG 小组新闻报道。